我支持全世界只有一个中国。那张截图不是我儿子，不知道又是谁在弄我。是谁又辱华呀？你们不要去相信别人的话，我这个立场永远不变。李立群灭火反攻言论不是我儿子，留了严开森什么等级的影帝？我绝对不会因为在大陆生活久了，我就拼命的吹大陆，然后压台湾。我一定两面都看到他的优点，当然也都有缺点。我们又不是政论家，我们谈这个干嘛？我们两边都感恩。中国直播主辱华，啊，艺人李立群也怕辱华，或许是70岁动作看韩版晚了一个月才跟上盖板活动，还因为在访问时一句打仗会死守台湾，把中国小粉红整碎了。万一有战乱，像我们这种人都是死守台湾的那种，这个死守的意思不是说到时候我还得拿枪，我连个棍儿都拿不动，我的意思说我跟我老婆就要死守故土，我们不会把房子卖了抱着钱去移民去，都愿意老死在自己的故乡台湾。没事没事，把风向掰回来一点儿。没想到21号儿子李元泰又坑爹了，路网疯传这篇扑浪发文，去共产党会配合你们是因为江湖道义，不去拖累那四部还没上映的电影制作方，而不是真的怕你们，要帮你们维稳那个被军演戳破的纸老虎形象，李家永远反共。啊，该账号啊还在留言区跟网友对刚，李立群是我爸，李家永远都反共。该账号曾经贴过李元泰的自拍照，因此被认定啊就是李立群的儿子小粉红，于是再度炸锅。从头到尾一直在骗我，这个大骗子！喂啊！你敢出我？你再出一次看看！喂啊！喂！OK， 难道影帝人在曹营心在汉，从头到尾都是高级反串吗？今天我要在这里严正的声明，世界上只有一个中国，两岸一家亲，完全主张要统一思想。万一有战乱，像我们这种人。都是死守台湾的那种，坚决的主张要台独思想。那张截图不是我儿子，不知道又是谁在弄我。你们不要去相信别人的话，我这个立场永远不变。你搞得我好乱啊！李立群是什么等级的影帝啊？他才双面吗？你说少了吧，你们真是太侮辱人了。前两个礼拜啊，发了一则视频，我认为对当时的李立群事件评论还算公正客观。结果呢？全网视频居然被检举到下架，我气得一直申诉。实名举报我的人叫做李媛媛，跟李立群的女儿同名同姓。李媛媛，你在举报啊？端起碗吃肉，放下碗骂娘，竖脸望祖，说的就是你们这几个李家不孝子孙，不配进入华夏宗祠。你伪装了20几年，赚够钱了，现在终于现出原形了。干了一辈子活，全是演戏。